要想你们店头的酸菜系列卖得好，那么你们都像我那么炒，觉得自己店里面的酸菜哈炒起还差那么点点的，你就看教程，看我是那么炒的。来嘛，看下我炒好的这个酸菜，这个酸菜哈看到的香，是不是很巴适？用这个酸菜哈，用它煮点酸菜米线、酸菜肉丝面、酸菜鱼那些，那味道都相当的巴适。关键是哈，我这个酸菜里头没得任何的高科技哦。想学这个酸菜的朋友，视频你就往下面看。来嘛，先看我们炒酸菜要准备些啥子东西。先给大家说一下这个酸菜哈，这个酸菜都在农贸市场去买那种散的鱼酸菜就可以了。在切之前，我们先给它清洗干净，把多余盐分洗了，然后再切哈。这个泡红小米辣给它切成节，泡野山椒、泡姜切成颗颗，然后接下来都是这些：小黄姜、味精、鸡精、胡椒面、精酿的青花椒哈，没得任何的高科技哦，这个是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炒，开火。炒那个酸菜哈，要记到起，一定要用菜籽油，莫要听别个那些用色拉油炒，那个炒起出来都得香吗？油还要多倒丢，然后再放2大瓢猪油，混合油炒起出来啊，它才好吃哈，香味才浓郁。油温烧到180度，就下入花椒哈，再下入老姜，然后把那个红泡椒放起下去，切好的小米辣放起下去，泡姜放起下去。现在哈，我们都开小火给它炒，千万火不要大了，火大了2下把那个泡椒的炸干了，效果是达到了，但是它的香味没出来到。小火慢慢炒，泡椒的乳酸味炒起出来，那个汤哈，那个油它才香，煮起出来面，煮起出来粉，巴适得很。这个时候泡海椒都炒得差不多了哈，看哈嘛，野山椒和那个泡红椒都起那种白壳壳了，都证明炒好了，味道都出来了。现在我们都来下入酸菜，酸菜慢慢倒哈，不要把油那些胀起出来了，烫到自己都不好得了。现在哈，我们都开小火慢慢给它炒，最起码哈，我们都要给它炒半个小时以上。这一步哈，它是比较漫长的，要耐住性子。好东西不怕暗，晓得不？那么煮起出来酸菜它就很好吃。我晓得，我说炒半个小时，肯定有些老卵的人要说哪个炒得到半个小时嘛？来嘛，我跟你说嘛，这个酸菜哈，它的水分很多，我们要慢慢给它炒，把它水分给它炒起出来。首先这样子，第一步是啥子？放的时间久，它不会坏。第二步，小火慢慢炒，把乳酸味慢慢给它炒起出来，炒到个油里面去。这样子煮起出来，酸菜面、酸菜米线、酸菜鱼那些味道吃起来香，晓得不？来嘛，看哈嘛，现在把那个油哈炒清凉了，那个酸菜浮起来了，它也在开始捐脚了。好，就证明我们炒好了。现在哈，我们都下入鸡精，下入胡椒面，下入味精，给它一起和转。最后一步哈，就下入1两高度白酒。这个白酒哈是用来杀菌增香的。这个酸菜炒好了哈，下子我们给它舀起出来。有个重点你们要记到哦，炒那个酸菜油一定要多一点，要把那个酸菜给它按到起，这么才好发酵，到时候用起才舒服，晓得不？你看那个好安逸。这个酸菜炒好了，最后一步，我们拿个盆子给它扛到起，让它自然发酵一晚上。明天用它来煮点酸菜面那些，味道真的是巴适惨了。朋友们，你们还想看我炒啥子底料？在评论区告诉我。